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我们的频道，我是 Macy。今天呢，我想做一个开箱视频，是一个衣服的开箱视频，很久都没有做这一类型的视频了。然后今天开箱的呢是 Banander 蕉下这个品牌，然后这品牌呢是创建于2012年的。如果大家对蕉下这个品牌至少有一点了解的话呢，你们都知道他们家是专门做防晒这一类的产品的。然后他们家的防晒帽就是整一个圈围绕着你的头，一点阳光都进不来。然后连韩国的一个明星 Jessica 都用过这款防晒帽，然后对它都是赞口不绝。然后他们家的防晒外套也是非常棒的一个产品。然后现在不是冬天了吗？然后蕉下这个品牌呢也有他们秋冬主打的一些产品。他们秋冬主打的一些产品呢，包括会发热的围巾，然后还有羊毛外套、羊毛衫，还有他们的手套，都是他们主推的一些产品。然后这次蕉下海外的品牌呢找到了我，然后给我寄来了几件他们家主推的一些产品。然后想给大家做一个开箱，然后上身试穿，给大家看一下他们的一些衣服的时尚感，然后上身好不好看，然后它的 fit， 然后他们的保暖，最主要的一个功能，保暖功能是怎么样的。刚刚剪辑视频的时候才发现自己忘记了非常重要的一件事，就是如果观看我视频的朋友们用我信息栏下的链接去购买衣服的话，你们可以拿到15% off， 这是无门槛的。如果你们是买3件以上的话，你可以拿到20% off。然后蕉下在12月9号到1月3号这段时间呢，有非常多的打折的活动，比如说满300减90，然后折扣呢有高达50% off。然后有一些商品还能买1送1，所以如果大家想给家里的人、朋友还有自己买圣诞礼物或新年礼物的话，一定要去蕉下这官网去看一下他们的秋冬衣服。Later， 他们寄来的时候，他们打包包装的非常的严实，非常的好。你看妙屋都想完了。然后它是一个蓝色的这么一个袋子，然后有他们蕉下的一个 logo 在这里。然后打开呢，里面还有3件是我没有开的，然后这件羊毛衫我已经开了的。然后它是每一件都有一个他们不同颜色的一个胶带包装，这个到这个。那咱们就先说说我现在身上穿的这一件羊毛外套衫吧，我给大家看一下。我这个 order 这个 size 呢是 small， 然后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设计，然后它这个毛就是虽然它是人造的羊毛，但是它摸上去的感觉非常的舒服，然后它的拉链就是非常容易的上下的拉，然后它这里还有一个拉链，然后里面可以放一些东西在这，然后它有2个口袋，然后它口袋那里还放了一些这种一包包的防腐的一些颗粒，还有防水的这样的一些颗粒在口袋里面，然后设计感非常的棒。然后后面是这么一个设计的，有一个挂钩在后面，到时候就是脱下来的时候可以挂在专门挂衣服的地方。然后大家有没有发现，这个其实是一个高领来的，它是一个8厘米的高领。如果到外面非常冷的话，你可以把这个拉上，然后它的风是根本就进不来，非常的暖和，非常的挡风。然后这件外套呢，我会觉得它更适合零上的温度去穿。零下的话，这个保暖系数呢可能不够。然后给大家开箱这一袋吧，这一袋里面是什么呢？它是一个保暖手套。你看它后面还有专门写这个产品的介绍之类的，都在后面，非常的好。然后它里面还有一个袋子，专门拿来包着这个手套的。噔噔，是这样的一个手套，然后这个 size 应该是一个 small size， 是的。然后这个手套摸上去的质感也是非常的柔软，然后它非常的轻哦，它一点都不重。然后它还可以就是2个手套绑在一起，这种设计非常的棒。打开。
扣上，然后就是不容易2只手套弄丢，这样子非常非常的好。然后咱们来试试戴上手，这跟我的手也太 fit 了吧！然后上手的感觉就是非常就是完完全全包住了我的手指，然后这个下面还有一个粘粘的一个东西，然后可以帮你更加的拉紧，让风根本就没办法进到你手里面去。我觉得这一款冬天戴的话，非常非常的保暖的。我就现在这么戴了这么几秒钟的时间，我觉得我的手已经非常非常的热了。然后它的食指还有它的拇指是有一个可以 touch screen 的这么一个功能，然后咱们来试试它touch screen 它的效果如何。其实它的滑动它是蛮顺畅的，它可以滑得很好，所以我觉得它其实这个 touch screen 的功能还是蛮不错的。OK， 咱们来猜下一样产品，这一个呢是他们的棉质打底衫，然后我 order 这个 size 是 medium， 然后我有一定程度能感觉到我可能 order 的比较大。它是这么一款米白色的一个打底衫，果然不出我所料，这件衣服确实有点大，我应该下一个 small size。它是棉的布质，然后非常的舒服，这贴身真的是好舒服，好舒服啊！然后它是一个圆领的设计，然后它是一个长袖的。然后，当然这一款它还有很多其他不同的颜色，大家可以去官网那里去看一下它们哪几种不同的颜色，然后根据自己的搭配来选择它们的颜色。然后咱们来看一下它的弹力哦，它这一款衣服的弹力也是非常大的。然后这款衣服官网上说它是一个透气纤维的一个组织，就是说这一款衣服呢，适合一些冬天喜欢到室外跑步的一些人群。这个衣服呢，能让空气流通的速度更加的快，然后呢，就让你冬天跑步的时候呢，更加不容易的出汗。然后这件打底衫呢，有一些条形的这么一些设计，前后都有哦。这样子的话呢，会更加的贴身，然后更加显身材。然后最后这个呢是多功能的保暖围巾，然后这个是一个均码，然后我 order 这个呢是一个绿色加一个灰的一个颜色，当然他们官网上还有很多其他颜色，我记得好像有专门的灰色，有白色、米白色，还有红色，然后大家也可以去官网上去看一下。它好长，非常非常的大。然后说这个围巾是多功能围巾，它其实是3合1的围巾哦。我拿它来当被子来盖没问题。然后我可以拿它来当披肩。来，咱们来做一个披肩。如果冬天冷的时候你出去，咱们就可以把它来披一下自己，这样子。如果你把这个围巾折好成一段一段比较像围巾的 size 之后，这样的一个 size 哦，你可以拿它来当最基础的一个围巾来使用。然后它非常非常的暖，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当围巾这个感觉是什么样的。它这个围巾那里还有2个 pockets， 这里左边一个，右边也有一个 pocket， 所以你把它用来当披肩的时候，它可以让你的手在里面伸进去保暖。给大家看一下，它里面其实是一个手套来的。同样的，它的食指和拇指都是有 touch screen 的这么一个功能，所以当你在外面的时候，你可以就拿这个手机，然后在这里 type， 然后你的手不用拿出来，多方便 ，right？ 这围巾的设计感真的是太好了。OK， 这就是所有产品的开箱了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会一件一件衣服上身试穿，然后在户外看看它的保暖功能是如何的。如果感兴趣的话，就继续看下去吧。